大家好，我是1米阳光软件客服水墨，今天来继续给大家讲一下 TG 营销助理。我们先来登录一下账号，然后双击这个应用程序。这里可以选择白天或者黑夜的颜色。语言模式呢有简体中文、繁体中文和英文。这里输入卡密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在视频下方的 TG 客服联系到我，要一下测试码。好，我们点击确定，就来到了登录的主界面。我们今天主要讲一下账号检测，就是检测的功能，它有2种。我们首先看一下账号管理这里的账号检测。我们首先要上传的一些账号和代理池分配完了以后呢，我们需要全选，检测一下这个账号的状态，可以是否双向检测，是否检测双向，也可以打开。好，点击确定，这里会显示一键检测账号成功，我们会稍等1-2秒，然后进行一个刷新。好，这里它会显示，你的号是状态是正常的话，就是可以正常使用的。连接失败的话，它有可能是代理池的问题，我们重新分配一下代理池就可以了。还有一种情况呢，是，这里是双向 IP 的，我暂时没有。这个如果是双向 IP 的话，需要我们选择申请解除双向。在这里账号检测功能一键检测账号这里申请解除双向，这样的话这个账号才可以使用的。它恢复正常状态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去正常使用这个账号了。你看这里选择双向啊，如果失效的，我们看一下是否有失效。没有。失效的账号的话，就是它已经死号了，不能用了，我们可以直接给删掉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检测功能，账号功能里的一键检测。它跟另外一个检测的区别是什么呢？这个检测功能它不用上传账号，就是你这一批号已经注册完成了，需要看一下它是否存活，然后就可以用到这个功能。然后选择文件夹，我们可以选择这个账号的所在的文件夹。我们可以点击选择文件夹然后是否检测双向。这里的话就是你在卖号，这个号就需要卖掉了，然后需要看一下它是否存活，就需要用到这个一键检测功能。线程数可以选10，我们点开始任务。账号如果是正常的话，它就会显示正常。检测完成以后呢，它这里会有一个汇总，我们可以稍等一下，我看一下之前的吧。这里它总共检测了10个账号，线程数呢也是10。正常状态的话，就说明这个账号是正常的。如果这个账号它检测是失效的，它会把这个账号迁移至异常账号或者失效账号的文件夹内。检测完成以后呢，它会有一个汇总，就是需要检测了几个账号，实际检测了多少个账号，成功多少个，失效多少个，连接失败的呢有多少个，有一个这样的汇总。检测完成以后呢，你这个账号的文件夹，这个账号
这个账号的文件夹，你就可以把它进行压缩，进行一个压缩包的形式，然后发给客户就可以了。今天的操作呢也是非常简单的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在 TG 客服视频下方的 TG 客服联系到我，要一下测试码进行软件的操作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